中午时间一到，香喷喷午餐有肉有菜还有蛋，偏偏年初缺蛋危机，加上通膨压力大，学校营养午餐价格也撑不住。鸡蛋的问题，这是要本土蛋的问题，这个部分是我们比较 care 的部分。再来第二个问题是我们希望孩子能够吃到本土的肉类制品，那我们的营养午餐从去年的60块，今年这个学期调涨成65块钱。但涨价的不止承德国中，根据统计，九月新学期开学，光是北市就有66间学校调涨营养午餐价格，平均涨了7元，其中更是破天荒，25所学校一口气涨10元，等于家长一年得多掏2000块。更有8所学校每餐价格高达70元，创下历史新高。太贵了吧？那等于是这是外面以前的便当的价钱了、啊，那就没有必要做什么营养午餐了、啊。时代不一样了啊，现在跟以前差那么多，一天差不多50多一点而已。其实双北教育局早就订定营养午餐费调价机制，每学年招标由各校午餐供应委员会提出需求，厂商报价，想涨价还得先调查家长意愿，达到70%问卷回收，60%家长同意门槛才能涨，每次上限调涨10元。基本薪资年年调整，再加上整个物条的通膨持续的话，我们也不排除其实在明年的部分有可能也需要再做价格的异动。业者不会言营养午餐价格年年调涨恐成常态，开销增加，家长的荷包也越来越吃紧。近新闻刘佩宏、韦涛采访报道。立刻下载近新闻 APP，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，尽善尽美，尽好新闻。